寒热感冒分不清，1分钟教你分辨。我是风寒感冒，我是风热感冒，很多人分不清我们，不小心用错药的话，可能会导致症状越来越严重。我会流清鼻涕，像水一样，根本止不住。我会鼻塞，流黄鼻涕，又稠又黏。我经常一阵阵咳嗽，咳的是泡沫样的白痰。我一咳嗽就嗓子痛，咳的是黄绿色的浓痰。我发低烧，额头不停地冒冷汗。我发高烧，额头烫得像火炉一样。应对我，你可以试试麻黄汤，有解表散寒、宣肺平喘的功效，适合外感风寒的朋友。应对我，你可以试试桑菊饮，有疏风散热、宣肺止咳的功效，适合风热犯肺的朋友。另外，如果你咳嗽反复难好，既有风热又有风寒的症状，咳得停不下来，喉咙甚至是越咳越痛的，辩证后也可以用些咳嗽停糖浆，里面有吉祥草、黄精、桔梗等多味中药材，可以润肺止咳、补气养阴、益胃生津。不管你是风寒、风热引起的感冒咳嗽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长期咳嗽、咽干、卡痰、气喘的，都可以用。你记住了吗？